欢迎收看《台湾启示录》，我是文翔。美国众议院的议长裴若曦闪电访台19个小时，而就在他离开台湾之后的隔天中午12点，中国大陆立刻展开了军事演习，范围就是您现在看到的这6块的红色区块。我们跟1996年军演的蓝色范围相比，可以看到这一次他们不断跨越了海峡的中线，距离台湾更近了。而且其中的4枚的东风导弹，甚至还飞越了台北的上空，也就是我们的头顶上，直接打到了花东的外海去了。另外还有5枚的导弹，则是落到了日本的近畿海域，引发了日本强烈的抗议。我中国大陆他们也不客气的回呛，他们说日本最近在台湾的问题上面表现得非常不好。如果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那么显然这一次的导弹演习也是针对日本的一种警告。警告什么呢？警告他们中国大陆是有能力阻止美国跟日本来介入台湾的问题。而至于台湾方面，我们要特别关注的是，当海峡的中线消失了，当共军的飞机舰艇可以来去自如，当他们想要发射导弹想打哪里就可以打哪里的时候，如果这是未来两岸关系的新常态，3不50就会有飞弹从我们的头上飞过，我们可以接受吗？尽管它是在100公里之外的太空，难道就可以跟人造卫星一样无害的通过吗？好，在今天晚上特别报道，我们将告诉您的是，当年两岸关系是如何走过96年的台海危机。我们常说的96年的台海危机，事实上呢，这场危机是从1995年的6月，李登辉总统访问美国，引发了北京强烈不满之后，所引发的一连串的军事演习，一直延续到了1996年3月的台湾首次的民选总统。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一次发动了7波的军事演习。不过大多数人恐怕并不知道当年的前线离岛这个局势究竟有多危险，直到多年之后档案开始解密了，我们才慢慢了解到，原来当年战争的威胁几乎是一触即发了，甚至据说连美国人在当年都已经做好了要为台湾而战的准备了吗？好，在今晚节目当中，我们访问到的是当年在离岛前线的官士兵。尽管这些人他们分属在不同的单位，但是在当年他们几乎都已经抱着同岛一命、死里求生的决心了。5、4、3、2、1 ，Go！高登常年而居地区，没有百姓，没有自来水。高兵演习开始，看你多打榴弹，轰炸进场，3号炸药。敌人物品，撤退啊！就是我们会有一只眼睛一直在看着台海的天空，这种飞弹的部队的任务。1995年一年，张太平他在东引。担任飞弹连发射台的中尉保修官，东引天空连的主要的防护区域是在台湾海峡，所以他只要经过台湾海峡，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可以打得到。我们的雷达讯息，空作部那边也会知道。那他只要下令说这个目标可以打，我们就打。一年365天，天天都是战备日，这是前线作战部队的日常。1995年6月，李登辉总统获得了克林顿政府的同意，他以私人身份访问美国。The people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on Taiwan are determined to play a peaceful and constructive role among the family of nations. 民之所欲，常在我心。这是李登辉总统他在康奈尔大学演说的经典名言。他的访美无疑是象征台美外交关系的一大突破，但却也引起了北京方面的强烈不满，就此展开了一连串的军事演习。演习开始，我海空军以强大的火力对敌阵地实施打击，争夺制海权和制空权。我们在那边是没有电视频道，不像现在什么资讯都来，所以我们只接受到战备任务提升，他们就会问说啊，不是休息吗？不晓得，就会猜说哦，是不是又哪个连故障没办法提升战备？我们会有这种情况吗？张凯平他压根没想到，
提升战备的变数不是来自内部，而是每天盯着看的对岸。在危机的时候，刚好我在马祖北高指挥部，就是北干岛，担任师级的情报官。也就是说，我对于当面的共军的敌情情况，我是非常了解。可是我们担任情报官有一个特点，我们不能把我们知道的事情跟阿兵哥讲，因为会造成第一线据点的恐慌。所以我们很清楚当时的氛围紧不紧张，当然紧张，当然紧张。可是因为就不像现在的资讯这么发达，我不可能透过网络，那军中也没有手机，连 BB 扣都没有，军中是完全所有的资讯都是靠当时的老三台在做转播，那老三台又报告得非常爱国，所以你根本不知道对岸的状况。我们的神经比较大条，我们每天就蹲在装备里面保养装备，把装备顾好，装备不能故障啊，出现什么问题马上要处理啊。每天关在飞弹碉堡里的张凯平，他浑然不觉风云即将变色。跑了很多人，几乎飞往美国的机票班班客满。1995年，就在共军发射导弹的前夕，台北股市重挫，人心惶惶。台湾的有钱人买了机票就往外飞，而前线离岛的年轻人则是往大后方的本岛跑。飞弹发的前一个礼拜，只剩老人了，只剩老人了，回台湾了，都跑回台湾了。那我就很好奇地问这个长者，问那个长辈，我说你的孙子、你的儿子、你的媳妇呢？他回台湾了，你们不知道吗？就跑掉。那老人都留下来，老人他不愿意走，他说这是我的家，即使有任何的危险，我要与我的家园共存亡。这位长者、这位长辈这样跟我讲，我就跟他讲，我说老伯，你不孤单，所有的国军都跟你在一起，我们一个都没有走。当时这位老先生留下了非常感动的眼泪。做装备保养的时候，那时候下午突然抬头，然后看到那个我们有直升机过来。通常直升机过来表示我们这个岛会有一个人，他其实是有病危的状况，要直接送到台湾才会叫直升机，就是 S 拐东西过来。那以前 S 拐东西过来的时候都是很普通的装备，就是救护机嘛，就是很平常搭载那些救护任务救护装备而已。突然间我那一天看到他居然挂了机炮，我就觉得哎，为什么是挂机炮？那时候我才意识到说，哦，其实有问题。救护的直升机突然变成武装直升机，神经再怎么大条的人也会知道，这事情恐怕真的大条。所以我每一次到第一线的据点去做试导，弟兄就问我，他报情报官，现在对岸是不是很紧张？那我们要告诉他，你只要做好你防区里面的基本任务就好了。那至于说共军会不会来，会来的时候我会告诉你。我们只能这样讲。其实那时候表达这一切的时候，我们内心是相当的痛苦。部队主官管痛苦地说出善意谎言，是为了稳定军心。但随着紧张情势的不断升高，纸终究是包不住。有去搭船回来的弟兄，辗转得知，船上都增加那些重武器，船啊，运输船。机枪啊，机炮都有加进去，有的，以前没有，以前像一般的运输舰是没有那个没有武力，然后那些武力本来我们都是封起来的，比如说军舰它有那个武器都是用套子套起来，全部都是拆开的。他们有讲到这一段，就说哦，好像很紧张。千军万马渡海峡，万里金靠把路开。突然一夕之间，1995年台海危机，一到1996年，他共机出海了。你说你是你的心脏，你可不可以接受？可是这个样子造成心理上的震撼。哎，怎么出来了？从来没有出来啊！以前都是闻风而退啊，现在根本没有闻风，他主动出来。报告指挥官，我一定会死守到底。各连据点提升战备至临战状态，各连主官启动国安计划，3分钟内必须完成战术位置运动。记住啊，没有我的命令不可以开枪，否则军法论处。马祖北干有个外岛叫高登，就是外岛的外岛叫高登。那高登的指挥官很少下岛，因为那时候这么状况紧急，他都是在岛上。他那一天特地指挥官把他从高登岛上召回指挥部来推兵棋。那为了推什么？为了推火力支援计划。就是高登又是外岛中的外岛，他如果被围了，北干要怎么支援他？指挥部要怎么支援他？
最后几个方案推的都不行，支援不到。那最后这位营长讲了一个让我终身难忘的话，他说：“报告指挥官，如果你看到了高登台上的国旗被降下来，不要怀疑，用所有北干可以打的火炮往我身上打，我要跟共军共存亡，我要跟他同归于尽。”这当时我正在铺这个兵棋台，我听到这一句哈，真的是悲从中来，那是军人的悲壮，跟军人的无畏，还有呢保家卫国的决心。那一年，这个营长他的女儿3岁，没有电话，不能通知。如果他所说的事情成真了，他的孩子就成为孤儿。老公，打算拿下我们马祖列岛其中的一个小岛，最可能就是你高登。我一定会死守到底。到时候您看到高登台上的国旗没有了，请你集中所有的火炮往高登岛上打。好，这些故事没有说出来，我们永远不会知道，原来当年的前线局势有这么紧张。共军不但发射了导弹，打到了基隆以及高雄的外海，而且还在东南沿海举行了大规模的两栖联合作战演习。据传美军还侦察到了共军在平潭岛上面已经集结了两个加强的步兵师，甚至人员装备都已经登船了，随时可以进行夺岛任务。目标是哪一个岛呢？我们看到的是，包括的是高登，包括的是东莒，包括的是西莒，都可能是他们夺取的目标。而这些岛又是离岛中的离岛，换句话说，他们的后勤补给是非常困难的，一旦遭到了包围，只能够靠自己艰苦的作战。当时战备期间，所有人白天忙着堆沙包，晚上也不能够放松，连睡觉都是全副武装，抱着枪在睡觉的。接下来我们要告诉您，我们访问到这位是当年在东莒岛担任步兵连的连长，他说在情势最紧张的时刻，刚好轮到他可以轮休回到台湾。他人都已经到了码头了，看到了码头挤满的人，大家都想要赶快撤回台湾，但是他却突然之间决定他不走了。为什么呢？他说当他回到了连部，当他看到大家正在中山市里头吃饭，有人问他说：“老大，你怎么回来呢？”他只说要打仗，当然要留下来跟大家一块打，而这就是同岛一命。大家听完连长的话之后，这眼泪都不争气地掉下来了。独立作战，坚持到底，万一打起来，一发一发打，不要随便乱开枪了。因为中共曾经听说要拿下乌丘岛，对面有一个团已经过那种电讯跟我们的住在乌丘的陆战队单挑，要拿下乌丘，这样子放这些话。海军陆战队乘坐气垫船和冲锋舟，向一支支利箭射向登陆点。因为敌近我远，我远的话，我的驰援，我的补给线就比较长。那在这个状况下，对我们来讲，我们是弱势。人岛共存呢，它是这个样子，所以那时候是比较紧张，是在外岛。外岛首当其冲，中共点名的攻击目标还有距离最近的高登岛。过去的操课没了，休假停了，进入备战警戒。一旦有战事发生，所有兵都要报，跑到各个战斗位置，会长草嘛，然后前面的射界，你射击的时候前面有草你会看不见嘛，所以那都要清嘛，然后要垫沙包啊，大家就做这些作战准备。战备状态，白天精实操演，晚上躺在床铺上，也时时刻刻戒备，不能松懈。我们是连长，我们都是配手枪嘛，像我的手枪。我除了带一把手枪之后，我还身上还背了一把步枪。那睡觉的时候怎么放哪里？放在床边啊，随手一拉就拉掉。对对，啊，兵哥大概也是这样子，钢盔也是要带，弹夹嘛，那个都是必备的。一旦有状况，马上提枪上阵。过去集中控管的机枪也蓄势待发。是那个时候比较特别，是各个据点里面的机枪都是。子弹都是弹链嘛，弹链都是上膛的，都是已经盖上去了。有状况的时候一拉就可以开枪。有一个卫兵，因为我们不是配发夜视镜嘛，结果那个晚上就是他配发夜视镜的时候，他站哨站一站，突然夜视镜看到一个光点，一艘气垫船从外海进来。结果那个兵当然一看到就知道
中共就开枪啦、啊。他开完之后，整个据点全部跳起来，啊，之后整个据点跳起来，全部就站到位置了、啊，有点像是来侦查吧，来探一下你的是不是真的有在，因为外岛早期曾经发生过，就是整个据点被灭掉了嘛。那就是因为站哨的人打瞌睡。那事实上那个时候阿兵不可能会打瞌睡，因为大家都处于紧张状态。所以你并不知道。防卫部是在南竿。是。那北竿跟南竿的距离的也不会很远。是。啊、哦，所以它相互支援是没有问题的。高登最前线，它距离中国大陆大概最近的距离只有7到8千公尺。曙光周边又没有任何的台湾的这个岛屿或是配属。那如果拿下举光的中举或西举任何一个岛之后，变成整个当时的防卫部没有办法去做火力的支援，没有办法及时对对救援，对对 对, 對。阿兵哥已经有主动想要训练的那一种家卫队那种途径，因为有关生命，包含他们自己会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想法，譬如说。我们在我们守的海岸线前面放置油桶，甚至于放置瓦斯钢瓶。那如果有状况的时候，我们就打油桶或者打瓦斯钢管，让它起火爆炸，产生爆破跟燃烧，达到阻绝的效果。陆海空通通动起来，都要睡在跑道腿，跑道腿的警戒室，穿着那抗击衣啊，不好睡，这边扯身背心，下面是抗击衣裤。你冲出来，你旁边就是那个战斗机嘛，挂好了，弹油都加满了嘛，你的头盔都放在上面的哦，而且刚才那个都是起飞外形，只要中共飞机一出海，我们就要升空，戴警戒。因为你现在已经战备很紧张，所以他来验证你离外岛的战力到底有没有。马祖战力最强，后来我们那营长领了一个战功嘛。不分军种，不分本岛离岛，国军全员戒备，士气高昂。然而生死关头，有谁能从容悠然？过去军民都以 AP 舰当交通船，10天一趟船返回本岛，那时情势紧张，军民即撤离。船来了，一夕之间，几乎老百姓的大概撤了应该3分之2，那么剩下的店家几乎都关了。我们连弟兄送洗的衣服，送到洗衣店洗的衣服，他也没有预警，就一行报10天不在，我们也拿不到军服穿了，包含菜商，几乎都不开了。能走能逃，一秒不停留。但连长正巧轮休，可以撤回台湾，但他不但没走，还要带兵勇往直前。休了，我对阿兵哥我没办法交代，这个士气我也没办法凝结，然后。不休就会影响到人家，包含我台湾的我的亲人。那我一直很挣扎，这到了港口发觉真的是我走不下去，我就回来，我说算了，我就不休了，也不要去影响别人，这把我就不休了。我回到中安市的时候，连上正好在用餐，中安市的人看到连上回来，哎，老大你怎么回来？我说要打仗了，当然跟你在一起。那阿兵哥眼泪看到我是有点放泪，那时候您、对，我责无旁贷，我不能走，走了。怕这个人就会变成突破口了，那同道一命，对，同道一命，我要跟官兵站在一起。但做完这决定后，他才打了通电话回家给老父亲跟未婚妻。我说，因为这个战事比较紧迫了哈，那我们要跟弟兄站在一起，有可能。会有作战，我要准备接战，所以我没有办法回，我没有办法回去了，我要待在这边。他怎么回答？那也就是默默的，就这眼泪就掉下来，就哭了吧。是。他有没有跟你说，请你要自己怎么办？其实我们都心照不宣，大概这个都会有。